今天早上在云林捷运站的4号出口，待会我要去搭812公车到三峡。今天要去三峡爬鸢山，公车站往这边走。812公车，捷运的站。上车。大约45分钟的车程。鸢山登山步道，这边阶梯也可以上去。现在位置在这一边，待会就顺着步道往上走。今天目标是走到鸢山这一边，如果时间够就到鸢山踩地。今天天候不太佳，在低雨了。今天没想到一早就在下雨，没有准备雨具。木栈道上来后，就会再接回到鸢峰路。那现在继续往上，鸢山步道全长4.8K， 现在是0.3。现在步道一开始都是走鸢峰路的马路，还好现在雨势不大。现在早上10点50分，没想到下起小雨了。鸢山村这边再继续往前，三峡这边雾蒙蒙的。都是水汽。现在好像雨比较停了，前面有一处凉亭，这边标示鸢山大钟，还有440公尺。这边是揽胜亭、鸢峰亭，有只猫吓到我了。山2600公尺，那鸢山600公尺，继续往上。鸢山大钟，光复纪念钟落成，这边可以展望整个三峡，走到这里大概2公里。那边有洗手间可以使用，然后也有停车场。现在在这个位置继续往上是鸢山岩，经过长春岭才是鸢山。鸢山圣基纪念碑，这边有岔路往上。这个步道比较原始，看看上面是去哪里。下过雨，岩石会比较滑，要小心。那边有步道，但是需要拉缆绳，这边要稍微攀一下，快到上面了。这边就是鸢山岩，可以看三峡，然后这边是桃园吗？刚刚就是沿着高速走，然后走原始的步道，然后才来到鸢山岩，但这里并不好走，尤其是下过雨，非常的滑。资料没有很清楚，长春岭550公尺，往这边，哇，这边都是比较原始的步道。现在雨又停了，今天的雨就是一阵一阵的，只要不下大雨就没事。今天天色比较暗，视线没那么良好，只能慢慢走。雨又下来了，还好现在是在树林里，雨越下越大。
电器来走这里的步道。如果是有阶梯步道还好，可是现在都是走的都是泥土路。边山采地是往这边过去，这边有指标，现在位置在这边。刚刚在燕山岩拍照，燕山还在前面，右边一点点就是长春岭，会接到福德坑山的东峰，往下会接到鸢尾山。这边刚好有一处棚子，可以在这边稍微避雨一下。那现在雨又开始变小了，继续往那边走，福德坑山还有那个鸢山采地，有点小条的路。这边要拉的缆绳，而且非常的滑。步道不是泥土路，就是这种岩石的路，下雨天会滑，要小心。这边有指标，鸢山步道、福德坑山，这边是2.9K 了。鸢山步道3.2K， 继续往福德坑山。前面有一处凉亭，公章亭这边。现在整个山下雾茫茫的一片，再继续往下走。现在开始一路上坡了。这里稍微比较陡，拉着绳子比较安全一点。哇，这处更陡，爬上去应该就到上面了。这边也有休息的地方，福德岭。这边也有展望点，可以看到三峡。好，继续往上。这边写福德坑山小百岳，往这边。鸢山、福德坑山3等三角点，321公尺。到头走到鸢山三角点这里，鸢山就是福德坑山，走到这里4.5公里。方向就是莺歌桃园方向。因为今天下雨，不然的话，这里应该可以看到芦竹那边的海。那往这边走过去，可以走到鸢山采地。那边有指标，这里要倒着走。这边下去是毛埔路，这边是永安峰，继续往前。到鸢山采地还有大概9分钟，走地还可以收到5G 1格、2格的讯号。分山，这边有指标，往永安宫是往右边。所以这条路还有400公尺。再看一下位置，不然怕走错路。右边是永安宫，那往下直行就快到采地了。这边往下走。走的岩石之间，这站雾气比较重，往前大概剩下100公尺左右就会抵达采地了。
这边有写黄彩碧。这边有指标，鸢山彩碧，往这边下去。这里抵达鸢山彩碧。哇，这边在积水，走这边。 从元丰路的步道口走到鸢山彩碧这边，手表的 GPS 记录走了5.5公里，2小时17分钟，这就是鸢山彩碧了。今天就以这边为终点，就要在原路走回去了。还好福德坑山那边雨就已经没再下了，不然今天的步道其实很不好走。那现在继续往上走上去。 过去是5分山，现在已经在这边了。往原路走回福德坑山、长春岭这边，再往回走去边山丰富纪念公园，走下去。福德坑山1公里往前。这边要爬一下，走回福德坑。继续往回走，现在下午1点25分，然后太阳有稍微露脸了。长春岭、丰富大中，往这边过去，这边非常丑。 元丰大中，再往前。鸢山这边反而是下午的天气比较好，下过雨之后风吹起来，非常的凉爽。已经到凉亭这边了，现在天空雨都开了。 现在就走原路回去山这边下去。这边有岔路，往上可以去到那个边山岩。这边上去就是边山岩。 又走回到日鸢山岩，接下来继续往回走。回到凉亭了，已经接近路口了。刚刚从鸢山彩碧那边是5.5公里，我现在走了8.6公里。 走鸢山路的马路一路往下，鸢山步道感觉蛮不好走的，好多路段都要拉缆绳，步道上面走的岩石蛮滑的，尤其是今天下雨，就是下坡，可以慢慢的小跑步跑下去。这边的木栈道走到元丰路口，走回步道口了。现在2点40分，花了将近4个小时，走了10.66公里。今天的行程就到这一边，那给大家参考。那我现在往三峡老街走进去。秀才处。
在到那个菜市场那边去吃午餐。